嗯，对，自动移民这个。嗯，那个参数设置里面去。到参数设置里面。Usually set 2 times 20， 就是 x and z。刚刚说了 x 和 z 嘛，是吧？对。先设 x 再设 z， 对不对？随便的可以一起设，你可以同时走嘛。在哪一个？然后到这个视符对刀。然后我同时走到 z 把它走过去 ，z 走到那边去，然后 x 轴也可以走，就是放在这上面，它就看得出来了。然后这个往那边去，是吧？你慢点。然后这个 x 轴也可以向前，就是我 z 轴走到位以后，我 x 轴再向前走好了。